今晚有一场超大流星，也刚要准备了什么？快，新闻上说今年就开始了。这个魔兽你不要？快看，快寻！让我见到最想见到的人。三井，你是我老弟六井，来旅游没地住了，你们担待一下。啊？我弟弟是个小奶狗，你们可别欺负他呀。 哟，是个叫小奶狗哦，人家就是小奶狗。哇哇哇哇哇！要我说，不要引过去，这样弟弟没人收留你，来我屋睡就行。谢谢小哥哥。小姐姐，我们甜蜜双排吗？拜托，我考研好不容易进了复试，你让我安静学个习不行？那你把手机给我，我手机有点卡。给，拿去。小哥哥。 又怎么了？远点识别成功。<笑>不让我说话，可是有代价的哦。这可是我一个月的零花钱，你没完了是不是你？你说我，坏哥哥，我讨厌你啊！小小，今天虽然没有看到旅行，但我给你准备另一个礼物。好奇怪啊，你怎么这么讲究？你准备的不会是烟花吧？哎，你怎么知道？你快把这一点啊！我给你点走了。 你看，上面又没写你名字。对，你怎么跟你比你哥还讨厌？好，我是被讨厌了吗？罢了，坏哥哥、坏姐姐，我也讨厌你。什么小孩子？你怎么这样啊？他可能不太习惯我们的生活，再给他一次机会吧。手机好闷哦，我好喜欢哦。天天，小姐最讨厌别人跟他进行肢体接触了，而且还是。 没完了是吧？你们几个都好厉害！厉害啊，兄弟！刚连三小时29分，把全屋的人给得罪了。知道该怎么办了吧？嗯。我知道你们舍不得人家走，但是你不要落了人家了，人家超兴奋的。我讨厌你。